上午是花3000块钱帮粉丝找一条干干净净清爽的手镯，走去工厂。哇，姐妹们，这个可以呀、啊！小圈口的贵妃，还是个紫罗兰的，有种又有色。虽然说霸道点劣，价格便宜，价格能包容一切。有没有小圈口的喜欢紫罗兰的？告诉我一声，下次我砍了你。像这一版就非常的干净清爽啊，湖水绿的感觉，半山半水，非常的有韵味。大声听出来了吗？这就是够暗的，分钱肯定拿不到。其实姐姐，你相信我，你后边加个零，咱就拿着飘花多漂亮，满圈的绿花，戴上手非常的灵动。要咱后边加个零呗？我知道，我问了也白问，有零就早都加了，对吧？这一只就不得了了吧，肉质嘎嘎细，而且满圈清爽的底色，这个价格估计也不便宜。没事，交给我，方哥，来吧，好事，快点，快点。赶紧来，现在来来来，我能不能干嘛？两千给我们。这显啥嘞？这正常卖价是6800。我知道，便宜让你。你想屁吃？让一个嘛。啥？你给我们把门关上吧，咱俩不好好唠吗？你尽量。都坐在外面了，我跟你说你。哎，6800是，你能不就剩一个了吗？粉丝没预算吗？你在这里呀、啊。品质上的肉质，看这切面肉质。哎，我知道，6800啊，卖6800，没说的不好，肉质是细，没色嘛。色很淡，但是有底色，好吧。要带抹绿、带抹紫的话，多好啊！哎，咋的？牛导，这样吧，大哥，粉丝预算不高，所以说。说吧。再见。我不说了吗？想啥了？2000块钱出来找手镯，不挨揍吗？是吧？抽粉丝干啥？你太肉了！卖价真的是6800呀！我要诚心要的话，5000块钱拿走。2600吧，让一个。姐姐没啥预算，预算不高。2800。你这个挤牙膏一样挤这里，预算真的这么难挤吗？预算就3000，你让我咋的？3000块，要不你就把镯子掏走，边角留给我得了。给粉丝出个手串嘛。我搭个手镯，还把边角全给搭了。嗯，是呢。跟你做生意真的好难，一亏钱还得搭边角。老板，大气点，给你这大高件，这什么？真的，穿这小发型老帅的。好好给价。初看朴实无华，再看耐人寻味，这样既干净又清爽的镯子，谁能不爱呢？